从一早的现场空拍画面来看，围观大楼周边所有的重型机具几乎全部停了下来。救援行动已经超过100个钟头，不是不抢快，而是在 F 栋里面的搜救人员传来了好消息。目前的特搜大队敲墙壁，结果生命现象的有生命现象那个点也回敲墙壁3下。 除了生命探测器探测到生命迹象，所自然起希望。但初二晚间救援行动早已超过黄金72小时，现场还传出有人可能存活，让原本大型机具开挖的计划紧急做出调整。我们先暂停，让他们人员可以进去。根据现场推测，敲墙回应的地点应该就是 F 栋14楼受困的一家人，包括妈妈徐白芬、阿嬷陈慧华以及12岁和8岁的女儿。 但是从初二晚间发现可能还有人活着，都已经超过了10多个钟头，救难人员和墙壁那一头的受困者距离从3公尺多，只拉近剩下1.8公尺，总共敲掉了3面墙壁、1根柱子，还是无法成功看到人。本来想要一直等到那个 F14能够成功救援出来，因为没想到就是碰到重重的困难。 虽然是按天在抢时间，但受困点空间太过狭窄，大型机具进不去，只能靠救难人员用小型器具开挖。等了一个晚上，人虽然还困着，但只要有活着的可能，就没人放弃，因为只要穿过这1.8公尺，就能看到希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